山国际文明会举办的学士文艺和技术发明奖颁奖典礼，由基金会董事长王一武主持，中央研究院院长钱思亮也应邀在会中致辞，呼吁得奖人要继续努力，发挥潜力，以表现更高的成就。接着由王一武董事长颁奖给学术著作奖梁继成等七人，文艺创作奖罗尚等九人，以及技术发明奖马文忠等四位得奖人。